去的分秒，從此不歸來。錯失去跟所愛分享心中的怨跟愛。也許更多厄運遲早會趕來，究竟要怎施救來沖淡傷害？在一塊花瓣打不開，在一塊冰川的深海，看生態每天在變差，會否太低估這代價？本應急速進化，看似每況愈下，天國將近了，覺得嗎？我不要只安守於被窩溫暖中，我想用今一點將你緊緊抱擁。世間有很多我不懂，不懂怎減退悲痛。也許要當翻江倒海發生一剎，人類才獨將彼此疆界去拋殺，夠鐘去醒一醒，聽地球哭泣聲，人類戰爭貨幣才帶領，比權力治理。太多理想不履行，等到幾時？遲極也都絕了男人會很遲，要講卻不肯去睇似，好比像於心裏的刺。那天若我將更臨於這天下，能共你歸家，那什麼也不怕，抱緊我不怕與媽媽。去觀看這終極飛快，最可怕喪失機會説起，訴出我畢生的日記，把雙手緊抱你，暗暗作了預備，將要感受人世凄美。我不怕這軀體蒸發於災劫中，我只怕這一生的記憶都化空，只得你懂得我天空，怎麼捨得這愛跟痛？要別離的世界不比這更冰凍，那麼若好當星光璀璨再相碰，從緊貼的身邊到宇宙的深淵，還是覺得相隔着太遠太遠。